主席，本院先进，经济部司部长与各位先进哈，主席，我是不是能够先请教一下水利署，杨署长哈？好，请杨署长。我那个情况和你又串接，好，你们应该请教哈。是委员好。署长是，这里、个、当然的确是做不简单的工程了哈。在过去这个十年的中间，我有多少参与一个政府的工作，我有了解到讲。就讲咱的基隆河，这就实际的所在。这几年来，大概较无听到淹水，哦，这应该是较明显的是这所在吼。啊，这个所以基隆河整治拢总开了多少钱？336亿编特别预算，就是，但是后来实际执行比较少，实际执行也是300出头亿。300出头亿了哈。但整个淡水河流域呢？对，而到现在为止，应该投资已经超过1500亿了。1500亿加上300就1800亿嘛，对对吧？哈，1800亿，但是这个是这累计的期间是偌长、偌久？包括二从苏翁道下拢这1500亿淡水河流域。淡水河的治理从民国52年就开始规划，真正的治理是在民国60几年开始，所以他已经经历了大概有30年的时间了。三十年时间，所以包括二从苏翁道，包括这个环河快速道路在两边的堤防，拢包括在内底。对，当然哈，啊，所以大台北地区当然相对的哈，除了一概那里，不是在一边，是在这边，所以这个。这个那就讲这个捷运地下道拢灌水哈，有比较飓风这个河南的经验，天灾地变啊，无法度预测了，无法度预测哈。所以大台北地方大概是这样，大概1800亿哈。那台中呢？台中市大概这个过去这个8年800亿，都被懂了轻轨业，那就用这个概念这个名称。台中市大概花了多少钱？治理这个8年800亿这个。这个概念哈，这用了几钱？已经超过了20亿，已经超过了20亿。台中市几多亿？几？啊，台中关呢？这个我们再统计一下。不过在一起，我们这边有一个表，就台中县市来讲的话，大台中地区已经将近30亿。OK， 因为那站有一挂迄个讲豆腐工程，迄、那个堤防倒塌了，发现讲迄用叉口咧做迄、那个。嘿，就荒谬，嘿，都过在代志了哈。啊，所以那边那个地方也有一些危急的状态哦。另外是，我跟委员报告，那些不是水利署所执行的工程，是早期的一些工程。哦，恁的一挂感谢，恁和恁一挂时间，恁也该恁被污名化，保安也在澄清了哈、哦。另外，我当然较看较明显的，是婚姻观的代谢。哦，至少过去3年，哦，因为我去政府管定的时候，第一年开始总统还是议定五雷视察，哦，应该总统的款。迄、那个时阵呢，每一届呢风台来，有对遐过 ，SNG 一定在台西啦。啊，这两当已经媒体无出面，这是一个指标。哦，啊，当然是到底含最近的较无对遐去，我们有没有幸运的成分？我当然爱提醒咱家己吼，因为这款代志是爱拢爱谨慎戒惧了哈。这所在因为几个海口迄个赤红池、迄、那个苏红道、分红道、迄几个建设，迄、那个婚姻观是整体包括迄几个道牌拢总开偌济钱？在云林地区已经投资的经费已经超过了80亿。80亿啊，80亿。而且龙角地区淹水都很严重，这个是有一定的成效。但是后来因为这个最近的一个水灾也是有几个地方也是淹得一塌糊涂，所以你有派副署长雷勘察一盖，那么你个亲自个雷一盖去山山遐，大概你认为短期内如果要比较有防止这些淹水的？被谁们搬出诶？没招去咧啊，叫做那个叫做收容中心咧，这还要再花多少亿？以云林县这地方是跟委员报告，我讲全国性的。好，8年800亿这个计划一开始执行就是需要调查到底需要投资多少经费，所以经过整体规划出来以后，需要投资的经费真的是以千亿来算啊。我们估计要3000亿左右的预算， okay， 这是第一点。OK， 所以到目前为止，这些治水的计划必须要持续的进行。所以一直到102年这个计划结束，总共花是多少亿？1160亿。OK， 好，1160亿。第二点就是治水其实没有办法是保证不淹水，所以治水计划它一定有它的设计标准。按照目前的设计标准，最近几年包括云林县很多地方淹水的情况已经大幅减低，这个是事实。所以治水的计划，我们有信心来。在照这个方式，但灾害一定会减轻。屏东啦，哈，屏东我是这几年都比较婚姻关系大些，每一次都全国在看。对，屏东也是非常的明显，但是屏东还有很多地方还要在治理。对，所以说屏东的话已经花多少？
在屏东地区已经投资的经费有63亿。啊，未来你认为应该要做的，急迫要做，就类似一淹水计划，靠紧急性应该要投入多少？照目前的态势看起来，大概还需要1000亿左右的预算。改变到，但是这个只是一个概率的数字。OK， 还是要看实际上的一个状况。对，因为钱爱肯要用啦，爱要该用哦，这公共投资啊，政府对经济有帮助，该用嘛是爱用哈、哦。所以这个部分就是，我就吐槽到讲，大台北地区一定都1800亿啊，过去这张有一定的效益，房地产这当然有一定的效益，没在公布效益，婚姻。啊，屏东，因为屏东，我感觉屏东最近是比湖南个起唱，比较明显的啦吼，所以这个部分，我认为还是应该继续政府投入预算。啊，当然这个政治的部分，到底用特别预算，还是个公经常性的公务预算？但是那个预算应该资源要投入，这是你同意不同意？我这样观察。是刚刚部长也特别提到了，目前我们新的计划已经提报出来，那关键是在。预算是不是能够编足？好，因为特别预算跟公共预算，只要有经费来源，我们规划工作都已经做好，好，已经准备好了。阿哥、啊、来，最后讲，湖山水库也准时完工没？湖山水库在明年牵涉到103年底，103年底可以准时完工。照计划完工。好，安内书记，谢谢你。好，是啊，魏新姐，安内过来，请保定。好，请部长。是明天要过有一个加两分钟的是吧？八分钟要过加两分钟。好，好，谢谢你好。保定辛苦了哈，没应该，因为实在也真久啊，实在是了解有当下看讲，但经济未定未当吼，我看你还未食未困啦，哦，未食未困，所以也是有一个，感觉也是唔甘啦，但是该督促还是爱督促啦，这部分对，这就委员的责任，这大家责任啦吼。所以度假呢，第一个委员质询的时候，你对这个相关的基金退休制度，我感觉你有滴迄个所在的烦恼，我是真肯定，好、哦。因为这时代是，虽然我们没有所谓的外头在对财政委员会，噶财政部长提出啦，虽然没有所谓的类似美国这个所谓财政宣言，啊、哦，但是其实我们的各种退休的前场负债，一旦国家社会认为必须要由公务预算来负最后责任，最后每年让别人几百亿累积起来，我几啊千亿，好、哦，就从公务人员借保是已经3000亿给进去啊。这个当然就是政府的相关的债务嘛，这东西嘛是长期是一个负担，这样的一个忧虑是要的，这样的一个警觉心是要的，所以我杜家刚刚讲你一开始对这个代志忧虑，不是烦恼你个人，你个人当然没烦恼哦，啊，但是我相信大部分的公务员个人都没烦恼了，但国家社会是爱咱烦恼的，咱有机会来替这个。百姓来服务，担任这公职，不管是对行政部门、对立法部门，拢是公职，应该共同来烦恼这代志，应该做来处理这代志哈。啊，所以有关这我们发展经济，到目前为止，哈、哦，我知道报纸上最近例如在经建会规划公希望吸引台商2000亿，啊、哦，两年两千亿，两年两千亿，啊，整个政府的投入了哈。哦我 GNP 不外是政府的投入嘛，哈、哦，企业的投入啊，民间的消费，这是三大的主要元素嘛，哈、哦。要出口，要个出口，哎，就而且呢，政府的投入界的部分，明年好像减少很多，干么呢？政府投的分两部分，一部分是公务，一个是那个国营事业，但是两部分呢，看起来是减少，是减少相当到接近减少一半哦。我说我们家公就就是讲水的话，人家政府债务都是还到借贷机啊。对了对了，啊所以对面都是公，但是民间资金是相对充沛啊，对啊，底下都几趴啊。所以如果把民间资金导到公共建设，变成关键议题。我用即使没有踏入的台商，还是在外面的台商，全世界台台商的台湾人的钱在外国实在是真多，对不对？本国的利息都这么低啊。对不？即使没有外面的资金进来。其实也蛮充沛的，我要讲一下啦吼。基本上，啊，但无要紧，基本上充沛的。个人有个人诶资金以外，另外一个就是劳动力土地嘛。劳动力你已经处理的外劳一定程度的松绑，是的，要无机会处理的。关于土地方面，目前建物就工业区的部分，目前是怎么处理？来配合还是协助工业界、产业界？基本上产业界。当然，常常产业逐步的走向比较高端的制造业哈、哦，那么也逐步的走向服务业，所以如何提供配合产业界的需要来做一些分区的一些处理，包括把既有的土地做个整理，因为你是光一个人出去啊嘛，就是经理和大家站在底下，用去
做一些。我在种植训练时候，有特别提醒到迄个石榴工业区、婚姻馆有几个，多了几个工业区。我在。类似于的工业区，你敢有规划买好这个啊？企业界还是产业界还是大商拢无要紧，只要要来发展，需要土地，资金有，劳工有，土地，这个部分你有解决。关键嘛，我讲婚姻做的这类的好，那个云科工你知嘛？对哈，我大北市石榴班对不哈？现在准备开发二期，石榴班含大北市这边准备开发了第二期。第二期好，大概编列预算档期了。我目前感觉上是说，目前在询问的哈，填意向书的情况还不错、哦，不错，所以接着可以往前走。哦，恭喜！所以预计多久要把它开发完成？经济部的规划、目前在规划到哪一年？我不记得。部长、次长是不是协助一下部长？请那他比较清楚哈、欸，我就请杜市长过来哈。当然，这个就是。部署这样的协助嘛，简单报告，我们现在已经报行政院要恢复石榴班的开发，那因为还要做一个环境调查之后呢，通过以后才能开发，所以预计明年要开始开动那个动工，明年可以开始动工。好，谢谢你哈、哦，那个部长，因为时间的关系了哈、哦，经济还阁无好啦，下修九次了哈、哦，对，你无论如何你是上主要的责任者啦，哦，谁讲是啊？应该有迄个能力，台湾这么多物件都调件在遐。我拢想，我头想，我无得听到。好、哦，时间的关系，有机会再过来请教了，好不好？感谢，谢谢。